咱的姊妹大家平安。咱个几分钟久就要开始今仔日的礼拜。伫礼拜开始进前，咱同心来祈祷。欢迎永活的天父上帝，愿今仔日奉你的名
伫你的面前自责，恳求主教阮三合离地，保守看顾今早起阮的敬拜。求主，互阮有安静甲较无的心，来静静听你的话语。主啊，愿恳求你赐福互阮每一人，透过领受你话语的供应，得到快乐。亲爱的主，愿恳求你将圣经中间的真理赏赐互阮，互阮明白阮着行的路，也互阮的信心无低到软弱。我也恳求主将圣神充满阮，互阮伫基督内底得到你丰盛的恩典，明白你的话，而且照安尼去行。主啊，阮也将感恩的心向你献上，一切交托伫主大能的手中。愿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圣主的名，阿门。
我常常敬奉耶和华伫我的面前，因为伊伫我的正边，我就无摇绝。因为安尼，我的心欢喜，我的神快乐，我的肉身也要安然徛起。请咱即时做伙来吟诗阿乐上帝圣诗第36首。我主耶和华，你名是至圣。我主耶和华，你名是至圣。请起立来吟全首。请坐，这是请咱做伙额头来祈祷。创造天地万物，阮的阿爸爸上帝，今早去因为疫情的关系，阮有缘通过网络组织做伙，同心来敬拜你。虽然阮分散伫逐个所在，阮要恳求圣神做工。引带阮做伙用合一的神来敬拜阿罗你，互阮的敬拜有缘甲圣共同的教会成做一体。虽然阮伫这个世间会拄着苦难，阮深信你会引带阮较赢这个苦难。这边 COVID-19 的疫情，大大改变阮的生活的步调甲方式，也改变地球的生态，互阮重新思考地球环保的议题。伫这个生态要有机会挽回的契机，恳求上帝帮助阮，会晓用智慧来互大自然恢复健全。阮更较会晓珍惜时间，阮知影安怎样安排生活的步调，来充实生命的内涵，互阮有丰盛的活命。
愿阮人物伫安静的中间，领受上主你所赏赐的力量。阮明白，阮若谨慎安排阮的日子，主你就要照阮的需求赏赐互阮教业的力量。恳求主你帮助带领阮，伫你的内面享受生命真正的安息，协助建立伫暗静中间亲密的关系。阮深信凡事拢有上帝你美好的旨意，拢是要互受敬调来尊叹上帝道理的人来得到利益。主啊，伫这个特殊的世代，阮要不时反省阮的过失甲不足，求主用你的保护洗清阮，除去阮的罪，清气阮，互阮做比水较白的一个清气的人，赦免阮的辜负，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主啊，我们感谢你对台湾施了无限的恩典，感谢主，你用你的圣手将台湾揽条条。愿阮正百姓也会晓用正确的态度甲行动来回报上帝主你所特别的祝福伫台湾。愿阮整个台湾会当紧紧来认捌主你，来接受新的画名。赏赐阮有合一的神，塑造阮有感谢的心，教示阮随时举起祈祷的双手，为着别人，为着别个国家来祝福。因为阮是蒙福的族类，阮也要成做正人的祝福。我们为着政治无安定的国度来祈祷，以色列甲巴勒斯坦、阿富汗、米亚马、缅甸，大权能的主，你互列国兴起个袂无，你互列国空中个败坏，伫人袂话，总是伫上帝凡事拢会。阮恳求主，你寻求你的圣手，保守正百姓，无抵到拄着恶担当的事，紧紧离开战乱，早日兄姊和平。主，你的道路较悬，阮的道路；你的意念较悬，阮的意念；你的时间甲阮的时间无共款。求主怜悯，互整个的世界早一日来脱离这个疫情，福道会当自由的行达智慧甲工作的正常生活。伫主特别的眷顾下面，平安赢过隆重的挑战。主要话，你是阮的牧者，阮无欠缺。你互阮的灵魂静音，带阮行义的路。你是阮随时的帮助甲安慰。伫阮会对得的面前，你为着阮摆设筵席，你用油抹阮的头，互阮的福分满满。虽望阮的对得亲像好狮要将阮吞食，要顾你要照顾阮的台湾整个的国度，拢伫你的眷顾的下面。阮要一世人倚靠你的恩惠甲慈爱，可要住伫耶和华的殿院，直到永远。阮继续要用主你所教示阮的祈祷，三甲来祈祷。阮伫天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执行，伫地人亲像伫天人。阮的日息今仔日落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无得带阮入去去，也叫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们。
是咱三甲来交读课文，课文第15篇，诗篇第65篇，伫圣诗后面第23页，课文第15篇。上帝啊，伫锡安有人俄勒在听候你，也要对你写所下的愿。听人祈祷的主啊，见有血气的，拢要就近你。罪恶较赢我，论到阮的过失，你拢要赦免。你所拣选，互伊亲近你，踮伫你的院内的。即号人有福气，阮要因为你的厝、你的圣殿的福气，来心满意足。日出日落的所在，你互伊拢欢喜。你眷顾土地，互雨灌压伊，互伊增肥。上帝河伊的水满满，你安尼陪伴土地，就是替人陪伴我国。你灌压田园，满伊的沟，修平伊的灵。落好的雨水，互土地软软，其中所发生的，得到你祝福。你用你的恩典做年冬的冕流，你的路径拢有油得滴，你伫旷野的草坡，山头用欢喜做大来下，草坡用羊群做衫来穿，山谷用五谷做麻来盖。伊拢欢喜出声来吟诗。咱继续来吟诗阿乐上帝。圣诗第246首，圣诗第246首，上帝疼痛赢过一切，请咱做起立来吟诗。
请坐。今早起，咱要邀请咱教会迦南诗班来献诗，因要献的歌是：你是公义的主宰，你是公义的主宰。咱做伙来领受上帝话。今早起的圣经节记伫旧约圣经以斯帖第3章第4节到第6节。以斯帖第3章第4节到第6节。因每一日来抗议改变态度，总是伊拢毋听。后来，以斯帖甲因解释讲。我是犹太人，我袂当向哈曼跪拜。就安尼，因就去甲哈曼讲，看因敢会容忍无理解的行为。哈曼知无理解，毋肯伊跪拜，就非常的生气。当伊佮知影无理解是犹太人，就决定。不只是要处罚无理解一个人，一定了计划要杀灭亚哈随鲁王国内所有的犹太人。再来看以斯帖第4章第10
到17节。以斯帖佫派伊带话互摩底改讲，无论男女，无论治罪，若无王的条件，直接进入去王宫见王的，一定会互处死。这是法律。全国顶下，无论是王的顾问，还是各省的人民，拢知影，无一个例外。如果王若无即个忘掉的人，伸手伊的金状，迄个人就会当得到免死。毋过已经有1个月王无调见我，摩底改接到以斯帖的消息，就托人甲伊安尼警告：你无幻想，也做讲你伫王宫内底就比其他犹太人更较安全。你搁安尼毋讲话，犹太人就会对别位得到救。你甲你的家族搁要灭无？啥物人知影无定着你受上帝安排做王后，就是为了这个时刻。以斯帖托人转告摩底改：你去调集书珊城所有犹太人，叫因为着我来禁食祈祷。3天3暝无食无啉，我甲我的宫女也要照安尼来做，然后我就去见王。虽然这是违法的，我也是要去。若是我因为安尼无免得一死，我也情愿。就安尼，摩底改离开，照以斯帖要求伊的话去办。以上上帝的话，愿主祝福伫听伊的话，佮照伊的话去行的人。现在起，咱有真好的机会要邀请，总会客家事工的干事谢大顺牧师来分享信息。伊要讲的题目是“尽力伫美好的位份”，尽力伫美好的位份。咱请谢牧师。各位亲爱兄弟大平安，真欢喜今仔日会当代表着总会客家宣道委员会会当来到遮来大家来请安。真欢喜会当看见着大家伫空中来相会。今日所要来讲到的题目是尽力伫美好的位份。咱知影咱台湾有真侪真优秀的青年人，特别有一位叫做沈心林。咱若是用台语、华语安尼讲沈心林，咱来看迄个意思审查家己的心灵。伫遮内底看见着，即个查某囡仔，伊1989年来出世。伊是婚姻观一个真崇敬的家庭来出世，总是伊的心中有一个愿望，就是会当来贡献伫这个社会，所以真拍拼来读书。伊摕到台大商研所的博士班，也伫美国哈佛大学的商学院底下来读书。所以咱来看见着讲，这个沈心林，伊伫遐内底伊真尽力。在做伊的家己本身的读册的功课的时阵，同时伊嘛是伫公益的部分，伊嘛是真出力。伊11岁就投身公益，伫17年、19年来安尼，伊就已经来支出了800多万的遮的钱。伊也得到总统的创新奖，伫2遍的总统教育的奖。10大杰出青年，所以咱看见就讲，伊伫遮内底得到真侪的奖赏。伫商业周刊以这个平台内底，伊也摕到敢若是台湾版的诺贝尔的和平奖。时代周刊也讲着讲，伊是天堂掉落凡间的天使。所以咱来看见着，伊是一个真无简单的查某囡仔。伊是安怎无简单呢？伊就是11岁的时阵，伊就建立台湾农产品的网络的销售平台，12岁也建立安安免费教学网站。我想有足侪的囡仔嘛，伫遮内底得到真侪的帮助，特别是伫真庄卡的所在。13岁的时阵，也建立了草根台湾的脸谱。所以咱看见就讲，伊伫遮内底
伊尽伊的能力，伊对伫别人的欠缺的内底，伊看到家己的责任，伊也对伫边仔内底来帮助着遮个人。虽然伊毋是真富有，毋过伊爱台湾，疼惜即个台湾，即个土地的所有，所以扩大伊本身的眼界到伫全世界。一个人会当影响伫整个的台湾。当然，咱也对伫今仔日的圣经节，咱也会当来看见着今仔日的主角摩底改。摩底改伊是一个真特别的犹太人，是安怎特别的？当别人有当时因为外口面的压力，有当时会影响伫本身的一款的坚持的信仰，总是这个摩底改。伊本身就毋是安尼，伊无用着哈曼宰相的恐吓，就是无爱来拜跪着哈曼宰相。这个哈曼宰相就是迄个波斯帝国，这个亚哈随鲁王的一个宰相，伊得到亚哈随鲁王真大的看重，所以国王也命令着所有的人，若见到哈曼宰相的时阵，就要向伊来跪拜。当这个压力临到伫摩底改的时阵，摩底改伊伫遐内底伊坚持，伊讲：我的骹头夫毋是向人来跪拜，我骹头夫只向着上帝来跪拜。所以伊的坚持也相时来引来着杀机灭族的杀机。伫这个灭族的杀机内底。临到伫伊的时阵，伊相时嘛毋知影要安怎来办，总是上帝神感动。伊讲：安尼，我要来找我的查某囝，查某囝嘛拄好来得到皇帝的看重，真做是新的封号伊斯帖。所以伊找的查某囝来斗相共的时阵，这个查某囝伊斯帖。接受到这个任务，伊足惊吓，伊足惊吓。亲爱兄弟，当你若面对着这款的压力、这款的挑战的时阵，你会惊无？你要惊什么？咱来看，伊斯帖伊所惊的是什么？摩底改就托人甲伊安尼警告，讲你毋通小想，叫做讲你伫王宫内底。就会比其他的犹太人更较安全。你伫安尼时阵，你若无讲话，犹太人自然会对别位来得到救赎，你甲你的家族会得到灭亡。谁知影？我的确，你受安排做王后，就是为着这个时阵。亲爱的，咱来看见着这个时阵。伊斯帖，伊要安怎来面对着伊的养父摩底改，会对着伊的迄款的警告，对着伊一款的托付。所以伊斯帖，伊经过了一个时间的安静思考、祈祷的时阵，伊最后下了一个决定，就是讲你去。调集苏珊城所有的犹太人，叫因为着我来禁食祈祷。3天3暝，无食无啉，我甲我的宫女也要照安尼做，然后我就去见王啦。虽然安尼是违法的，我犹原要去。若是我安尼做，虽然死，我嘛甘愿。亲爱的，咱来看见着这款，将伊的性命已经在交托的时阵，迄款的豪情壮志，讲死就死吧，死就死吧。当咱来看见一个真艰难、危险的任务的时阵，当主甲真重要的任务来交托互你的时阵，你要安怎来看？若是咱家己来想。可能咱头一个会亲像安怎，要拒绝接受，
嫌麻烦，可能就安那边仔就选去。啊，无就是安怎讲啊？无下胃口，我无兴趣。相信有足侪人，伊拢是只有对着伊家己所兴趣的代志，伊就是安怎伫遮来啊，讲这无下我的胃口啦，安尼我无兴趣，安就离开啊。啊，佫有呢，啊，佫一款，就是伫遮内底惊死、惊鬼、惊担当。咱7月份，遮拄啊经过，我想咱看见着社会有真侪人，嘛是真惊死，嘛是真惊鬼，惊死、惊鬼、惊担当，定定是咱人一个款的挑战。啊，佫有一款，就是亲像咱，亲像迄个艺术帖共款，认同，伊认同伊家己本身是犹太民族，伊认同伊家己本身嘛是要受造灭的一个对象，所以伊就违心落去，讲死就死吧。啊，第二项艺术帖所做的就是讲主权的一个交托，这个主权的交托真重要。亲爱的，你有将你整个的生命、你整个的生活，拢主权交托伫上帝面前无？还是只有礼拜六、礼拜的时阵，才有将这个主权交托给上帝，讲主啊，我将今仔日我所有一切拢交托给你。总是一个离开礼拜堂的时阵，就变款啊，无共款啊，你变做是世俗化，变做是和外口面人无各样，拢共款。所以主权交托真重要。这个主权交托会当看见到艺术帖，伊用敬虔、祈祷，伊来表现这款对伫上帝的一个委托。第三项就是专力就这样做，专力就安尼做吧。我想，当咱若将咱整个的生命，当咱整个的财产，当咱整个的前途拢交托上帝的时阵，有人看咱真戆。总是咱家己拢知影，安尼毋才是叫做智慧的选择。智慧的选择，亲爱的，咱伫咱生命中，咱时常会去面对着真侪的挑战。就亲像我本身嘛是安尼，我本来是牧会伫台中中会的南投区的中兴新村的中兴教会，伫遮内底，因为咱总会总干事新任的总干事对伫我的一款的看重互我会当来争做是客选的干事的时阵，当然伫这过程中，我嘛真丢毒。因为我生活的迄个环境，中兴新村是一个环境真好的一个所在。伫遐内底当然所牧会的对象真大部分拢是公务人员。总是伫遐内底，整个的生活拢真平顺的时阵，当你接受到这款的征召的时阵，我的好朋友就甲我提醒讲：大顺啊，大顺牧师啊。你毋是欠客家的一分情吗？所以当我来接受到这款挑战的时阵，我就我就在思考，讲上帝，真正是你呼召我要来做客选干事的这款工作吗？若是要做这个工作的时阵，我就必须要将南投中兴新村。就整个教会的事务拢放下，伫遮内底，我就必须要前往到伫台北，伫总会伫遮来服侍。主啊，若是你的感动，互我会当来看见。当我伫遮内底在做祈祷、在思考的时阵，上帝的意念就哪来哪显明。我来看见到
应该是我爱来台北，直接来服侍的时阵。所以伫这个整个的过程中，有惊吓，有紧张，因为台北毋是我真熟悉的所在，所以伫遮我也是通过伫祈祷，就亲像当时我要读神学院的时阵，主来祈祷共款，讲主啊，我将我的主权交托予你，我将我的前途交托予你，是你来带领伫我行这条道路。以前我要读神学院之前，我是一个食品加工毕业的一个人，伫社会咧工作已经有6档，总是伫这过程中，也看见着讲，若是我一直咧从事着即款社会工作的时阵，可能感觉生活中较无意义。迄款的感动，边仔嘛足侪人咧甲我讲，应该考神学院啊。所以我就含主咧下一个愿讲，主啊，安尼我降服伫你对伫我的呼召。我伫遮内底，我就去考神学院。毋过，含上帝讲条件，毋过我只有考一遍拿掉，若考无掉，安尼我就要去继续来工作，要继续按照我所设定的另外一个目标来迈进。我想上帝感动，并毋是凊彩，上帝感动嘛有伫遐内底有伊的安排。所以当神学院的老师咧甲我问的时阵，讲大顺同学，当你来考神学院的时阵，你有相信这是上帝对你的呼召？敢有？我就回应讲有，因为自我青年的时阵，当我伫客家的这个营地客家内部教会的时阵，我就伫遐真服侍。伫遐内底嘛有心中有主来讲，以后我大汉了后，是要互主你来使用。总是心中犹原嘛有即款社会一直想要趁大钱的迄款的思考。总是伫少年时阵，就还未趁大钱，就要接受上帝呼召。我想上帝较慢的，总是上帝呼召，时常是出人意外。伫我上届无钱的时阵，上帝就甲我呼召。我就讲上帝，我考到神学院，那安尼我的生活，我的学费，你爱来安怎负责哦？所以当教授第二个问题甲我问的是讲，大顺同学，若是你第2遍考无，若是这遍你考无掉的时阵，明年你敢会来考？我就含伊讲，袂啦，教授，我袂来考啊。我含上帝讲，我只有考1遍拿定。我叫做讲，我应该是无录取，总是当我转去的时阵，发现到，无偌久我就接受到一个通知，就讲我已经录取，要来读台南神学院。我也真感谢上帝对我的安排。当我伫读神学院的时阵，当我伫真丢度讲我的钱财要对倒位来，真做是我的帮衬的时阵，上帝拢呼召人来真做是我的帮衬。特别伫客家宣道委员会伫遮内底对我的帮衬，迄当阵知影我是客人，我会当申请客家的奖学金的时阵。安尼，我的学费整个就伫遮内底来补助。伫学校内底，阁有实习，教会实习，会当真做是我生活中的一个帮衬。所以伫读神学院的时阵，上帝我看见着讲，我无欠亏，上帝一切拢陪伴，耶和华以乐。所以，亲爱的当上帝咧呼召我。要来真做客家干事的时阵，我嘛一直心中有一个反省，讲当年我所欠福音的祭物，所欠客家的一款的感动，就是安尼走出来。所以我嘛决定就来真做是客家的干事。今日真欢喜会当伫遮内底来相连教会，所有的兄弟姊妹来请安。我想主所交托的，就是为着正为着这个时间，就亲像提多书第1章第3节所讲的，伫时机成熟的时阵，就照着信息的宣扬显明出来。我受了付托，奉上帝咱救主的命令来负起传扬这信息的任务。我想
咱人的人生，咱拢有真侪咱爱去面对挑战的时阵。以弗所书第5章第10节讲，爱来分别什么是主所欢喜的代志。咱定定爱做主所欢喜的代志。伫腓立比书第3章14节讲着讲，我按照目标来跑走，是为着要得到主的奖赏。这个奖赏是属天的新生命，是上帝借着耶稣基督来呼召我去领受的。所以，亲爱的姐，当咱的生命中，若是面对着一寡挑战的时阵，可能是你人生的一个岔路的时阵，你要安怎来做嘛？意思着面对着伊人生的上斜路的时阵，伊拜托所有犹太人，为着伊来敬谢祈祷。伊讲，连我甲我的思路，我家己本身嘛是要安尼做，3天3暝拢无要食。伊要来做这款的决定的时阵，就是要挖可主的气力。就亲像艺术帖所讲的，我若是面对着死亡的挑战的时阵，那要死就死吧。也亲像耶稣同款，当伊要来到这世间，伊要宣扬福音的时阵，伊敢会唔知影，伊最后要来定十字架吗？总是。伊伫遐在游玩，面对着伊头前的任务，伊要将伊整个的任务拢该交托完全，要得到上帝所欢喜的。所以，亲爱的，伫咱的生命中，咱对伫咱的信仰，咱有一款的把握，咱就要有一款视死如归的精神。咱爱个来挖克的主，毋是单单来看社会上咱所挖克物件。比如讲钱财，比如讲健康，咱现就是面对着疫情的部分的时阵，咱嘛是爱来思考。当咱人若吸到这款的 COVID-19 的时阵，咱真正你较好呀，嘛同款的死啊，毋是吗？所以，咱伫遮内底，咱所爱挖克到底是甚物呢？咱对伫咱的未来，咱敢有把握咧？所以，咱既然正做是上帝所呼召、上帝所欢喜的人的时阵，那呢，咱就要将上帝所交托予咱的职务，就做伙来打起来吧。上帝在欢喜你，咱同心来祈祷。听阮的主上帝感谢，互阮会当伫阮的人生中来看见着主你对伫阮的呼召，阮来看见着主你对伫阮的疼惜，你伫阮的四周围咧安排着天使，真做是阮的保护。主感谢你，互阮的人生虽然有当时，并毋是每一个人行了真通顺，总是当咱的尾站的时阵，阮拢会看见着主你真美好的一个安排，互咱欣赏着主你对伫阮人生中的一款的祝福。主感谢你，互阮领受着对伫阮的位分，会当来尽力，互阮会当来尽阮跑走的生命。来献上，互主你来欣赏。主感谢你，愿主你祝福带领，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名求，阿门。谢谢。咱这是三甲来吟诗回应上帝听，圣诗第331首，圣诗第331首，我做基督兵丁。
请坐。这是咱要做伙三脚来奉献。做伙起立，咱做伙来祈祷。上帝，阮感谢你，阮虽望拄着严重的疫情，阮虽望有侪人心内真艰苦，甚至有人伫即个期间有各种的病痛。阮犹原要感谢你，因为你有顾惜阮，伫各种的方面拢得到你的带领甲保守。祝阮谦卑来到你的面前，将阮所有献伫你的面前，求主你来接纳。阮安尼奉献，拢是要为着主你所爱阮做的成功。阮来感谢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门。请坐。这是我来报告本会的消息。第一项就是伫个疫情的中间，咱的儿少牧区赶快用线上教学所以咱的父母会当伫厝陪你的细囝来学习这个主日学的课程。青少年组照牧区的功课来自会。其他的牧区也是小组，也是团契，拢爱伫3天前提出预约，登记名单，咱有真严格管制。伫即个聚会中间，拢袂当啉食，嘴烟爱挂咧，咱来保持适当的社交距离。必要的是，咱会翕相来将资料留落来。时班照疫情的发展，咱会有无同款的安排所以请咱留意教会公告关于咱礼拜伫个线顶，免来办理请咱
注意来关心因为咱已经线定的礼拜已经一段时间。第二大点要报告的是小会公告。8月初，咱的小会有通过监选，要创立洪秀清传道师正做牧师，聘任做咱本会关怀牧师。有要办理受职感恩礼拜，定伫10月17下晡3点。迄个下晡，廖慧茹牧师嘛要就任本会关怀牧师，做一摆来进行。请咱关心代祷。9月初5，小会有通过将青少年敬拜团正式改名做 Together 敬拜团。第3点，本礼拜特别的时间，今早起是总会所定客家宣教奉献主日，咱感谢总会客家宣教委员会干事谢大顺牧师事先有录这个讲道影片，伫本会礼拜中间来播放请安甲事工的报告。愿上帝赐福客家的宣教事工请兄弟继续为了客宣来代祷奉献。第4项，集体关怀，恭喜咱本会会友陈美树姐妹的囡仔朱佑伦、刘佑嘉夫妇伫9月初7生一个千金，愿上帝眷顾新生儿甲全家。恭喜陈文树先生甲本会会友林怡静小姐，定伫9月18本礼拜六上午10点，伫本会10楼礼拜堂来举行结婚感恩礼拜。愿上帝赐福这对新人。所在有设立造就班的报告，咱对10月初10开始，总共有6节课。礼拜日的早起9点到10点。讲师是牛义金牧师，伫9楼的会议室，请咱要参加12月份设立兄弟，紧来咱的干事郭医生来摕报名单，伫第一遍上课时交一张相片，爱专程参加所有的课程，课程的进行有可能实体。嘛有可能伫线顶来开课，看疫情来决定，所以请咱要受洗的兄弟来留意官网的公告。这是请牧师来做补充报告，并且做牧养代祷。兄弟姊妹大家平安。这个时阵牧师来做补充的报告，因为咱台湾的疫情也未完全稳定，所以咱犹原维持线顶的礼拜，请大家继续为着咱台湾来祈祷。等候到疫情比较稳定了后，教会会公告开始实体礼拜的时间，请大家静心听候，也伫厝内底会当专心来敬拜上帝。这是牧师的报告。咱同心来祈祷，亲爱的主，阮来到你的面前祈祷，求你垂听阮求救的声音。主啊，阮特别为着台湾的疫情来向你祈求。这个时阵也未完全平息，特别是湘北的情况也未完全得到控制。阮恳求主，你伫这个过程中间掌管。也互所有的百姓会当遵守政府的指示，保护家己，保护别人，互各方面拢充满平安。亲爱的主，阮也将阮的肢体中间心内忧闷的人，仰望伫你大能的手中。主，你的话语甲阮讲，阮应当一无挂虑，爱伫祈祷中间，将阮的需要甲你讲。用感谢的心祈求，因为你想使阮超越人会当理解的平安，会借着耶稣基督保守阮的心怀意念。所以，阮恳求你
甲内心忧闷的兄弟姊妹同在，享受搁较济的信心甲耐心，常常伫祈祷中间放落阮的忧愁，伫你的内面享受真实的平安。主啊，阮也为着身体软弱有病痛的兄弟姊妹来向你祈求，求你怜悯阮的软弱，而且彰显你医治的恩典，也求你坚固阮的信心，互阮伫软弱中间随时仰望你。主，你应允，敬畏主的人大有瓦靠，伊的儿女也有避难所。恳求你成做阮患难时的瓦靠，软弱时的避难所。也求你享受真实的平安互阮。愿咱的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阿门。咱做伙起立来吟尾篇的诗，圣诗第510首，俄勒天顶主宰，请起立来吟。三甲来领受着上帝的祝福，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的相通感动，甲咱众兄弟姊妹三甲弟弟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免。请坐，密道社温，享受清闲。